现在武汉形同封城，全面实施出入管控。而大陆媒体21号访问到了一名武汉的确诊病例，他说他上班的地方离华南海鲜市场很近，但是他从来没有进去过市场，跟新型冠状病毒搏斗了22天，血氧浓度一度低到60%，每天都要打10几瓶的点滴。15号终于康复出院。23岁男子出院快1个星期，他说因为年轻，全身器官都在帮他，现在才能捡回一命。现在出院，今天是第6天了，不能说是干重活啊，就是说不能运动量过大呀。王康去年12月平安夜发病，隔天住院确诊，转院2次，血氧浓度一度低到了60%，有生命危险，稍微一动就咳嗽很厉害，根本无法呼吸，每天都打10几瓶的点滴。我几乎就动不了了，就是严重无力，就下来走2步。就血氧特别低，就感觉呼吸困难。医院调查王康的感染史，发现他上班地点离华南海鲜市场很近，才几百公尺，但他没进去过，因此怀疑很可能透过人传人的途径染病。这个病呢，它没有一个特效药，它没有一个快速的解决办法，它只能说是激活你人体自身的一个免疫功能去对抗这个病毒。大陆官媒报道王康对抗病毒的成功经验，鼓励其他确诊病例只要接受专业的医疗，加上病患耐心休养，新型冠状病毒其实有治愈的可能。更强调检测试剂跟疫苗会陆续到位，新型冠状病毒疫情终究会控制下来。杨正平编译。